少了？你这么大雪糕怎么放河里洗啊？我看你蒸是啥？蒸的猪油，可香啊！猪油比肥肉还腻，我可不吃。臭小子，我看你是吃刁了嘴，今天给你做个从来没吃过的。姥姥，你这猪油一点生肉都没有，怎么吃啊？姥姥做了你在村里没吃过的猪油拌饭。拌饭还不吃炒饭呢。姥姥，这猪油好香啊，我尝一下什么味道。傻小子，这么烫你来喝。小妹妹，把糖拿来，拌猪油渣给你吃。这个也能吃啊？我来尝尝。姥姥，这好香啊，是不是比炒饭还香？待会儿你尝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喜欢的给姥姥点个小爱心哦。嗯，姥姥，这炒饭真香，我从来没吃过呢。但是猪油拌饭比炒饭好吃吧？嗯，姥姥，